米袋是不是这么回事儿？对了。让我们走完这一次，我们的局好像当初的约定，爱着对方一直到老。问自己，爱情的游戏还有没有规则，要怎么面对这问题，说没问题再流泪看自己。可是你却对我说，说好泪不流，缘分已尽的时候你不再要借口。风停了雨等了，你一定要走，我还站在记忆里在感受你这该死温柔。我的那个音频好像坏了，我找一下客服。谁如意，谁是谁的唯一，
人生中能有几度回合选择自己的路，别人走的路有着自己的苦，不要奢求太多，那是一种痛苦。人生都有不如意，别把它放心里，风风雨雨都要经历，那才是真理。世间自有真情意，别把它放心里，敢爱敢恨敢去拼搏，人生才有意义。我那个就是笑声的那个声效不知道为啥给坏了，然后我得让那个人给我重新下载。谢谢大屁股的红包。那个螃蟹走了算，拭目以待，你把螃蟹给踢走了，他完败了，完败之后就走了，不能再待下去了。刚才拭目以待说的那句话，我觉得真的是感觉是一家人，说了一句因为他不是咱家的所以得踢他，哈哈哈哈。黑名单就是看见你的名字就要把你给踢了，就叫黑名单。离开人间三年后，最近对待后悔放心的猜透，心回到爱眼睛跟眼走，猜我感情用最后，外表漂浮我生锈，无云青春伤可恼，无情的眼恨你虽恨到老，永远来教我怎样对我。人多不好吗？如果好人多的话当然好啊，但是有很多黑粉啊，就是